这天，他像往常一样搭乘公司的货机要跟着去送货，可是，在飞机上睡醒的他，却听到机组人员正在严肃的讨论飞行事务，说他们碰到暴风，失去无线电联系一段时间，现在已经迷路了。男主角一听，紧张的跑去厕所，想洗个脸清醒一下。没想到这时，飞机突然开始下坠，机组人员拼命大喊：货舱发生爆炸，起火啦！紧接着，他们让男主角戴上面罩，抱着逃生艇坐好，以防万一。可是男主角为了捡刚刚掉落女主角送给他装有他照片的怀表，就擅自离开座位。而当他捡到，好不容易站起身时，快速坠落的飞机就撞到了海面上，掉进海里进水，还断成两截。好险男主角运气非常好，刚好在后半截的位置，没有跟着机头沉进水里。他立刻打开救生艇，顺利的浮出水面，并随着海浪飘啊飘的，安全远离了危险区域。就这样在海上飘了一整晚，他也昏了过去。隔天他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被海浪打到一个沙滩上，以为得救的先捡起几个被海浪推来的飞机上的包裹，然后在四处走动及大喊，想看看这里的环境和有没有人类。可是走没两步，他惊觉这里可能是一座无人岛啊！他便决定先把救生艇捡起来，整理一下自己的状态，顺便思考接下来该怎么办。想了想，他认为飞机出事一定会有搜救队来找人，这样的话得先活下去才行。所以他先用木头排出求救讯号，再捡起散落的包裹，打算拆来看看有没有能帮助他的东西。不过这时他被一个奇怪的声音吸引，紧张的起身查看，就很刚好的有颗椰子掉到他身旁。他见状非常兴奋，立刻开始砸椰子要吃。只是这椰子真的是像我一样坚硬，敲到石头都碎了还打不开。直到他用碎裂的尖石头切割敲打，才成功弄出洞来可以喝水。吃饱喝足后，他就拿了根木头当拐杖，到处探索环境。在爬到了小岛的高山上后，他才确定这里真的是该死的孤岛啊！而且看一看，他还看见了飘过来的同伴尸体。他急忙赶去确认，却被这凄惨的现实吓了一跳。然后他把尸体拉回岸上，拿走还能用的鞋子和手电筒，并挖了一个洞将尸体埋葬。到了半夜，他非常无助寂寞，只能靠着女主角的照片来坚定自己的求生意志。